大家好，我是星驰坊小沈，在我旁边是一辆城市的 SUV， 它在走这个小区的隔离带的时候，隐约可以听到左边的轱辘有一些异响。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，看具体是哪里的原因。发现那个轮胎也确实有一些松旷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拉杆球头，它确实有一些旷亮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检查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球头，在这个球窝里非常松旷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维修的，我建议直接更换新品。现在我们把新的安装上去。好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轮子，现在一丁点间隙也没有了。最后我们做个4轮定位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